我们的羊棒骨熟了、啊，这可煮好了，快捞啊！哥，声音上来了，那不挺好。最后一个了，嗯，快进屋吃肉，嗯，快上桌，嗯。我们的羊棒骨再撒上这个蔬菜蘸料，味道肯定美味了。来吧，小姨子尝尝，嗯。 我自己来。嗯，嗯，感觉上来了、嗯，上好挺好。嗯，这味道可真没治了。姐夫。 你们每次都这样卤着，羊棒骨烤这也很好吃呢。我的小姨子，这个是羊棒骨瘦肉和筋多，我感觉这个炖着好吃呢。我哥做的我都爱吃。嗯。哥。 这羊棒骨煮的软烂多骨，嘎多的味道，都都不那不挺好吗？多吃啊，嗯，小姨子多吃，吃嗯。